特别不舒服，特别不舒服，身上好像热，好像站在农村里边呢，站在农村里边热，太阳晒得热，实际上体温温度还是比较低啊，太阳晒的时候感觉热，温度比较低，把衣服一脱以后。那个皮肤上的那个毛孔啊，一会收缩，一会扩张，舒张，一会收缩，一会舒张，一会收缩，一会舒张。舒张开的时候，寒风就吹进去了啊。我们古代人呢叫风寒，风寒就这样了啊。一热嘛。毛孔一打开，寒风就吹进去了啊！本身温度是低的啊，太阳晒的时候，体感感觉温度高，所以呢，寒气容易进去啊，容易进去，容易进去。所以啊，后面就把温度感觉啊有点乱了啊，体表感觉有点乱了啊，有点乱了啊。这样体表感觉就有点乱了，有点乱有点乱了，体表感觉就有点乱了，所以啊，就是我们所说的风寒，风寒，这样一来呢，就把那个，就把。寒气啊，进行一个，是这样引起的，越来越热啊，越来越热，所以呢，最好的方法呢就是，温度低的时候，真正气温低的时候，尽量少在户外干活啊，尽量少在户外干活啊，等天气暖和了一点，以后真正暖和了以后，你脱了衣服以后。正常散热啊，不会有寒气进去，是这么一回事。好，知道了啊，好，知道了，好，再见，再见，